了你的呼噜声。太阳神哥哥那呼噜声横啊！为什么你们觉得不会是小丁呢？不可能是他。你们带有偏见。跟我老爸的一模一样，但没我老爸傻，还没遗传到精神。回头那边，往后往左边走一点，以后帐篷后面。哇！你怕动物吗？我当然不怕。早上起床看到那些小惊喜，就是觉得有点懵。快来！哦呦，还招人！强子，有人给你跪了，有人给你跪了。这歌他叫啥来着？叫坚强。强哥你好。强哥，强哥这嘴有点裂啊！强哥这嘴有点裂啊！嘴说他说强哥嘴有点裂缝，该抹个成膏了，然后强哥嘎给我一口。蓝色。他以为是个。还是会害怕，因为我觉得固有印象就是动物的凶猛。强哥这嘴有点裂啊！哎呀妈！但是这几天也发现了他们那个可爱的一面。他的不会说，是，我都不会。那我现在经常去休息了，因为他不。对。嘿，好。哟，学你呢，他学你呢。真的。嘿，好。动物长得好好看，这个动物长得很好看。小心啊，别蹭下去。大鹅真好看。小驴，你们不要害怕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嘿，开屏啊！开屏，真的？这个是不是你的？男的比较，好像都是公的。男生开屏，好看呢。开屏，我有那个要看了。快了。开了，又在开，看，又在开。开屏。走啊！漂亮，开，好看呢。早上起来，那真的是个惊喜。哇！就是实现了我一推开窗户或者一打开帐篷的时候，映入眼帘的就是各种小动物。要一开窗户看见的，周围就是一片森林，有小动物、草坪、花仙子，多美好啊！生活真的是很美好。嗨，嘿，